他是连张志磊都不敢惹的中国拳坛泰山。身高2.3米的他，就像一座人形大山，身形甚至要比韩国巨人崔洪万和中国炸弹张志磊还要更胜一筹。别看那5大3粗，却精通太极、散打、跆拳道等一系列格斗术。在拳击擂台上的他，更是凭借一双铁拳大杀四方，任何对手在他的面前都显得无比的渺小，通通被他打到哭爹喊娘。他就是人送外号泰山的中国巨人拳王董建军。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中国巨人拳王董建军横扫国际擂台的珍贵影像。往往看比赛已经开始，白色拳套的中国巨人董建军大战黑色拳套的伊朗拳王，身高1.94米的阿卡巴尔。我们看对方的话，身高也不矮啊，1.94米，但是和董建军比起来，这个差距还是非常的明显。卡里米一上来呢，试图采取闪电战，想打中国的泰山一个措手不及，但泰山真的是身高体壮啊，所以他面对对方那种局部战场的进攻，应该说还是有足够的抵御力的。卡里米自己速度太快，都丢失了重心。泰山刚才是抓住了机会，利用对方出拳之后紧跟的一次反击，单拳就将对手撂在地上，对手摇摇晃晃。裁判员再给他读，他示意还可以继续比赛。这样我们场裁判庞洪涛给这个伊朗泰山加点，但是我估计已经站不住了。这个比赛可以直接结束了。好，没有错，观众朋友们，第一场比赛非常的痛快。那么这个伊朗拳王打算采取个闪电战，但是没有想到在董建军的面前啊，他就是一个笑话，他就是个玩笑。我们会想到会打得简单，但是没有想到会这么简单。我们看这一拳，哇，我感觉对方的脖子都被打断了，真的被打断了。好，我们看一下第二场比赛，董建军2.13米大战1.90米啊，这是一场非常精彩的中美大战。好，与之前的比赛不同的是，这是一场自由搏击的规则。董建军啊，我们3前也说过了，他精通散打，自由搏击、跆拳道，所以说拳腿功夫呢都很厉害。好，本场比赛我们看一下黑色拳套啊，白色裤衩，要小心，这个家伙来了个舍身踢。好，他就是来自于美国的特种兵啊，米歇尔。那么赛前这个米歇尔就表示说呀，说中国人无论长得多高啊，就算是3米高，也是东亚病夫，也是不抗打的软骨头病秧子。他表示今天要踢断董建军的双腿。所以说他选择了自由搏击的规则，但是他没有想到啊，董建军的腿法也很厉害啊，我们会散打。这是一场恶战的。好的，推开的做，不要跟他对拼，对，拉开距离。好的。泰山这边刚才是高位做出来了啊，挨护手就可以。这几个地边啊，应该说还是相当有危险。对，对自己这个训练呢，相对来说比较自信。好的，刚才这腿打得非常有力的。又是一下，后手跟上。好的。很多观众朋友可能不清楚，董建军在打拳击赛之前啊，实际上他是一个篮球运动员啊，打篮球的。和姚明呢以前还是队友，但是后来他发现有非常多的老外来中国踢馆，所以说他从这个篮球啊转战到了拳击。而且董建军的出现也是让这帮经常认为我们中国人瘦小的老外啊也是傻了眼。董建军对于老外来讲呢，我们就是最高的山，最长的河，这是一座无法逾越的泰山。拳上啊，这个迎击和反击，再给一拳，再来一拳。这读秒，对，读秒。大的这种压迫之下呀，还是跑快了，跑扭伤了。看看是场上看能不能够顺应，能不能坚持。这幅度太大了，这个土耳其伊布拉辛，对，这会儿才能寻找到更有力的战机。好的，这首场秀看来泰山真打的这样就不错了。对，再跟一拳。我们看不行了，观众朋友们，这个美国特种兵米歇尔不行了，他被董建军踢折了一条狗腿。那么赛前他狂言说要踢飞我们。
但是没有想到啊，自己先要报废了。还挺快啊，你看意识到了自己在场上还是占据了一定的优势。对，现在如果是痛失这种优势的控制呢，那么对他来讲也会下去非常惋惜的。对啊，对。再压迫，再来一个小高潮，马上时间快到了。这腿受伤还是被击倒的。因为现在在这个猛攻之下呀，必有所失，也必有所得。好，观众朋友们，这场中美对局赛前对方扬言是要踢折我们的腿啊，结果呢偷鸡不成18米。赛前牛皮吹得有多狠，那么现在的他就有多狼狈啊，有多么的惨。而且有一点我们没有想到啊，董建军这么高的身材，他的腿法会这么凌厉，这么厉害啊，这绝对是我们想象不到的。好，接下来的这场比赛呢，依旧是由董建军大战一个美国选手，而对手可比上一个要厉害太多了啊，因为他是美国的总统保镖艾利克斯。好，我们看比赛开始了，红方选手黑色裤衩，这个家伙就是美国的总统保镖啊，艾利克斯。而蓝方选手红色裤衩便是董建军。这场比赛也是在上一场董建军获胜之后啊，美国官方赶紧安排了第2场，很想报仇，很想把这个面子找回来。而这个艾利克斯也吹牛，会说这个会像用拖鞋拍蟑螂一样啊，打倒董建军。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他究竟有没有这个本领。很明显了，这场比赛对方的艾利克斯啊，身高依旧是不如董建军，没办法了。据说美国官方当时是找遍了整个美国职业拳坛啊，硬是没有找到一个啊能和董建军相媲美的这个身高的选手。没办法，的确是很难。You could tell Rodman didn't like the way that one felt. Ran his way in and smothered. Tyshawn starting to establish that jab, which for a guy his height, obviously... That's like a power punch. Yeah, it will become like a power punch, and also it'll establish some kind of rhythm. 哇哦，不会吧？哦，观众朋友们，比赛开始还不到一个回合的时间，不会这么快就要 KO 吧？我们看对方艾利克斯并没有选择投降，还想打，但是董建军啊给不给你这个机会？我们就要看接下来的比赛了。好漂亮！哎呦，前后差了几十秒。裁判也是毫不犹豫，又送给对方一次读秒。On a 5-fight losing streak, he's been stopped in 4 of those fights, but he just loves to fight. Former MMA guy, just wants to fight. He said, as these guys go toe to toe here, after picking up in the 2nd round. He's trying. You got to give Rosman some credit for the effort. Rosman is a former bodybuilder. And there's another jab that... 没有错，这是本场比赛的第3次击得好。我的天哪！这个艾利克斯，美国的总统保镖已经被击倒3次了，但是我们看他还是一脸不服的样子啊，应该还能打。Here in the 2nd round, almost at the head. Tyshawn up. Let's see if Tyshawn can work off the back foot. And finally, Rosman lands a shot. Yeah, he lands a left hand. The thing about Rosman, he's sucking wind and throwing all these haymakers is only going to make him more tired. See what happens if Tyshawn does land. There's a right hand as you just called it, Paulie, and drops him. Right on the top. 好，没有错，观众朋友们，本场比赛结束了。短短不到两个回合的时间，董建军连续6次击倒了这个美国的总统保镖艾利克斯，完成了本场比赛的胜利啊！这是董建军晋级美国拳坛获胜的第2场比赛。这也是董建军的成名之战啊！要知道这击败的可是总统级别的保镖，好，非常的轻松。然而接下来的这场对局绝对称得上是世纪大战，中国巨人董建军一路高歌，直接杀入到了美国纽约。但是没有想到，美国官方却派出来了杀手锏，他是连拳王泰森都不敢惹的美国野兽鲍勃萨普。我们看这个家伙，我感觉他长得甚至是不太像人类，像个大猩猩一样。本场比赛就是人猿和泰山的一场比赛啊，让我们来看一下2个人的精彩对局。
哇，本场比赛，我的天哪！不到2分钟的时间，这个野兽鲍巴萨普不行了，看他呲牙咧嘴，应该是起不来了。好，本场比赛让我们恭喜董建军啊！这场比赛也是打得非常之快啊，把这个美国拳坛的杀手锏王牌选手轻松拿下。这场比赛由于是一场这个自由搏击规则，所以说呢，我们用到了顶膝啊，所以说终结的很快。然而在接下来的比赛当中，董建军更是凭借一双无可匹敌的铁拳横扫了美国擂台，成为了第一个在拳击擂台上让美国人感到畏惧的中国拳王。好，各位观众朋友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与支持，那咱们下期视频再见。中国选手一出场，全场的老外都惊呆了，各大知名频道、各大媒体都抢着来转播这一场比赛，因为这是第一次有身高2.2米的中国巨人来挑战美国拳坛。曾经在美国篮球界有一个东方巨人姚明打出了名气，让老美知道了中国人一样可以制霸 NBA。如今又来了一位神秘的中国巨人，向美国拳坛发起冲击。我们看视频当中这个身材魁梧的巨人，他就是董建军，身高2.23米，臂展2.19米，绰号泰山。听说董建军的到来，美国的各界名流大咖、世界级拳王都前来观赛，都想亲眼目睹一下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到底有怎样的本领。我们再看视频当中现在的老外，就是董建军本场比赛的对手艾利克斯，身高1.93米，臂展1.95米。这个艾利克斯可谓是信心满满，因为他相当的瞧不起我们中国人，还在公开的场合羞辱我们中国人是瘦弱的猴子。无论长得有多高啊，在他的面前都是不堪一击的东亚病夫。所以说本场比赛他是主动申请来做董建军的对手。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董建军到底有怎样的本领。好，费特比赛开始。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啊，在身形上的差距，这可不是一丁半点儿啊！董建军高了对方啊将近30公分。其实董建军最开始呢，他还真是一个篮球运动员啊，但是后来他发现啊，自己对传统武术啊，对这种搏击啊更感兴趣。所以他便自学了我们中国的传统武术啊，包括散打，包括像韩国的跆拳道，他也学过。美国选手艾利克斯，他嘴巴非常的硬，但身体啊，我们看非常诚实。比赛刚一开始呢，他把这个距离啊把控得很远啊，打得很猥琐，很谨慎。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啊！一个身高2.2米的东方巨人啊，站在任何一个人的面前，我相信，都会被这种气场所吓倒。好漂亮，打晃了，简简单单的一个前手，对方刚刚这个眼神啊，已经有点迷离了。董建军他是居高临下，打得很舒服。倒了，但这一下应该是董建军啊把对方给压倒啊，并不是击倒，没有给到读秒。干什么？观众朋友们，他把比赛要打成这个综合格斗吗？他想摔董建军，有点意思。其实我们别看董建军啊长得这么高，但实际上仔细观察他的步伐呀非常灵活。当然了，这要归功于他曾经的篮球训练，因为篮球运动员的脚步和步伐都是非常的花哨啊，跑得也都很快。哦呦，前手倒了，很清晰，这绝对是一个读秒。好，现场裁判也完全没有包庇对方。哇，只是一个前手，观众朋友们，轻轻的那么一点啊，那么一动，对方就倒了。
我甚至感觉刚刚董建军啊，可能发力还不到30%啊，还不到30%的力，可见董建军的力气有多么的恐怖。我真的无法想象，如果董建军一会儿啊全力打出一拳，会是怎样的感觉。你看，很轻的啊，轻轻的一拳，而且刚刚这一拳也很快啊，的确是不好防。好，观众朋友们，第二回合已经开始。我们来看一下埃里克斯，美国选手会不会改变战术？能感觉到他是想往里冲，想打内围。哦呦，轻轻一碰，轻轻一碰啊，又倒了，什么情况？你要困了你就回家睡觉去啊，这个找老婆孩子睡觉去啊，别在这块打拳了。这个美国选手埃里克斯啊，我严重怀疑他学习过日本的空手道，这拳法来也空空，去也空空啊，打得很凶，就是打不着人。哎，什么情况？我们这个谈笑间啊，他又倒了。你看，把这家伙累得满身都是汗水。漂亮，前手又打慌了，又倒了，又倒了。哦，但这一下裁判没有给到读秒，也算是照顾对方一下。现在美国的埃里克斯啊，他已经是完全失控了啊！他知道自己呢可能在技术上打技术啊绝对打不过了，所以说便背水一战，玩了命的啊，大力摆拳。哎呦，倒了！这一下裁判你还怎么包庇？比赛结束，比赛结束了，观众朋友们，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他今天让我们见识到了他的风采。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精彩回放，看一下董建军这一拳啊到底怎么回事。啊，就是前手啊！这场比赛董建军的后手拳啊，还几乎没打。要身材有身材，要技术有技术，观众朋友们，这简直就是无敌了！有一个我们中国人的骄傲，黄种人的骄傲。好，恭喜董建军，同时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19岁咏春拳女传人在日本擂台惹下大祸，2秒6拳打碎日本女拳王头骨，当场打成脑瘫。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非常精彩的中日女子拳击大战的现场。好，那这场比赛可谓是非常精彩了啊！因为我们中方的出战选手呢，是一位来自于广东佛山年仅19岁的咏春拳女传人王小慧。好，我们仔细看比赛已经开始了，带着蓝色拳套的姑娘打得非常的凶啊，没有错，她就是我们的咏春拳女传人啊，才19岁的小慧。那么这一次他是来到了日本的横滨，也就是说我们本场比赛是客场作战，来到了日本。好，我们仔细看穿着红色拳套的家伙啊，就是日本的女拳王中村美优。好，在赛前接受采访时，这个中村美优的确是非常的猖獗。他表示说自己呢是亚洲女拳王啊，他说我们中国人只是窝里横的胆小鬼，绝对不敢来日本挑战他。谁敢来就打死谁！哇哦，观众朋友们，他的确是非常的嚣张。我们看我们的小慧儿连续重击，这个拳法明显是有效果了，对方有点站不太稳。中近距离是发挥咏春拳最好的一个距离。我们看比赛开始，小慧呢可以说是全程在追着对方去打，这个气势上来说呢，已经是压倒对方了。
但是日本选手这个中村美优这个家伙的报价啊，双手拿得很高。我们看小辉呢也是尝试去打破对方的这个防守，的确有难度，但是没关系，他防上面，我们打下面啊，上下齐手。そうですね、攻撃強いので。好，没有错，各位观众朋友们，比赛第一回合已经结束，的确是非常非常的精彩。我们的小慧把她的咏春拳啊发挥的非常的不错。咏春拳呢是一个招式小、速度快的传统武术啊，发源地呢也是来自于广东佛山，并且啊，它的创始人啊本身就是一个女人。是一个女师傅啊，所以说当时有这么一个说法啊，只有真正的女人女高手才可以把咏春拳发挥出最大的威力。实际上是这么一个道理，因为咏春拳本身啊，它是带一定的柔的属性，女性的身体和她的柔韧性要更好啊，所以说呢，女性能把咏春拳发挥的更出色。好，我们看这个日本女拳王，很明显啊，她已经被打懵了，观众朋友们。那么在第一回合的话，他全程被暴打啊，几乎是没有任何反击的一个机会。好，接下来看一下双方比赛第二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好，我们仔细看，我们的小慧几乎是不做防守，但是要小心，对方的话也是有一定的冲击能力。有一次疾风暴雨般的重拳，我们不断的尝试把对方啊压制到某一个笼边啊，把对方像一条狗一样给他圈起来。这场比赛举办地点在日本，台下的观众也都是日本人，包括现场裁判也是日本人。啊，只有王小慧啊，我们是中国人。但当然，这个拳套不好说，观众朋友们，没准是 Made in China， 我们中国产，哈哈，因为这个中国制造流向全世界。小慧才19岁啊，也就是18周岁。据说他3岁时就开始练习咏春拳，很早了。好，最后半分钟的时间。好，连续正蹬呢，把对方压制到笼边，给对方做一个困兽斗。だいぶ分がいいので、そうですね、ローキックなり。好，没有错，各位观众朋友们，比赛第2回合已经结束，2回合的大战非常的精彩。我们的小慧把这个日本女拳王啊打的是一点招架之力都没有。总而言之，这场比赛看的的确是非常的解气，我相信屏幕前的您呢看的也是非常的过瘾。没有错，打日本选手，你别管是男是女啊，反正打了我们看着就是过瘾，就是精彩。好，接着看一下双方比赛第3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我们看这一回合，对方呢是有了搂抱的这么一个行为啊，也是来限制我们。这是今天的最后一回合的比赛了。そうですね。完全にもポイントは取られている。取り返すつもりで前に出てほしいですね。前に出たその後何がありますかね。そうですね。今パンチの打ち合いではやっぱり高梨選手に分あると思うので、先ほどローキックに切り替えたりしたんですけど、何か一つ自分が出しやすい一つポイント。哦呦，小心，对方这一脚踢得很重啊。小慧，哦呦，又是一脚。我们小慧不仅是拳法厉害，那么今天能看得到她的抗击打能力啊，也是非常的可以。好，距离比赛结束还有最后1分钟的时间，看一下小慧本场比赛能否去 KO 对手啊，最好是能够 KO 他。行きたいところですね。45秒残り。
さあガード上げてしっかり上下散らして。そしてやっぱり松下選手。好，连续砸击，这个重拳，哎呦，什么情况？我们看日本选手啊，他整个人瘫坐在了地上，哦，裁判赶紧终止了对局。我的天哪，太快了！咏春拳真不愧是咏春拳啊，快如闪电，我们根本没有看清楚。我们再来看一下小慧是如何击倒对手的。我们看连续的重击，哦呦，慢动作之下，这个拳速度这么快，很难想象在正常速度之下看不清楚也是很正常了。好，让我们再次恭喜。不打了，不打了，不打了 ！TKO，TKO， 完了。广东16岁咏春拳传人赴韩参赛，重拳 KO 韩国女天才，吓得韩国人赶紧扔出毛巾投降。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世界比武大会走进韩国首尔站的现场。好，我们注意看左边选手穿着灰色小背心的，便是来自于我们中国广东佛山。
的前手摆拳，漂亮，继续！哇，前手，我维修就啊，这。注意看，开局还不到20秒，吴雪松就被老外一拳打翻。此时台下的老外都开始庆祝胜利，然而就在他们以为自己胜券在握时，吴雪松不仅站了起来，而且还加倍偿还，打得老外抱头鼠窜，怀疑人生。这跌宕起伏的剧情，连武僧一龙都看到傻眼。好，我们注意看视频当中正在出场的选手，便是来自于中国的搏击鬼才。年仅23岁就已经名声大噪，不仅有着自己独特的打法风格，而且生涯总战绩19战全胜，从未有过失手。他便是搏击鬼才吴雪松。吴雪松不仅是一个搏击鬼才，同时他也是一个拼命三郎，既有天分又努力。观众朋友们，他不成功谁成功啊？而今天吴雪松的对手也是一个世界级的王者，他就是曾经的 WBC 世界拳王金腰带的拥有者何塞·鲁拉斯。此人身经百战，而且这一次呢是来势汹汹。而且赛前何塞·鲁拉斯也公开表示，天才只是践踏的门槛儿。这场比赛如果一个回合之内打不赢吴雪松，都算他输。好，口气的确不小，但是到底是骡子是马，我们牵出来溜一溜，就知道谁真谁假。何塞是一个多栖选手啊，泰拳、MMA 都参加啊。是的，所以像这样的选手，他会比较滑头啊。经验也多。对，所以今天对吴雪松来说也是一个不小的考验啊。今年是否能顺利的拿到诸神之战的小组出线？对，在整个2016年呢，是吴雪松呢，我觉得是他一个突然爆发的一个年份。吴雪松还是哇，这是一个冷拳，一个后手拳。雪松有点大意了。哇，看来老外赛前吹牛说一个回合之内 KO 我们，好像并不是开玩笑啊，他的确是具备这样的本事。现在开局还不到1分钟，吴雪松惨遭了一次读秒，但是吴雪松毕竟也是一位天才选手，我们并不是软柿子捏的。好，站起来的吴雪松现在很被动，他还需要一定的时间呢来缓冲来缓解一下自己的眩晕感。但何塞·鲁拉斯会给他这个机会吗？会非常善于这种中远距离的这种奔袭。对，我们看一下雪松到现在也没有特别的着急啊，还是要控制一下。何塞的这个假动作做的还比较不错。对，刚才的一个后手的一个拳法击倒，就是在前手晃了一下。其实我们看这两个选手的臂展都非常的高啊。对，哇，雪松这个时候不能硬进呀。对，何塞很快啊。何塞的非常灵活，而且身体的这个姿势的改变往往能够躲过雪松的非常直接的进攻。对，他的攻击路线比较多。漂亮。漂亮！标志性的前手摆拳，拿回一城。观众朋友们，这就是传说当中的大意失荆州啊！这何塞·鲁拉斯满脑子都想着如何去 KO 掉吴雪松，却忽略了吴雪松的重拳有多么的猛。现在两个人1比1打平，各有一次击倒读秒。一回合还有最后50秒钟的时间，我们看吴雪松的是不断的前压，他的脑子里现在也很想要 KO 掉何塞·鲁拉斯。我们看他攻击距离也很长啊，所以这个时候本身何塞的这个就中远距离奔袭就比较突然。对，然后雪松在近的时候一定要做好防守。对，哇，第一局刚刚进行了2分钟，就双方互有一次读秒啊。雪松我觉得这个时候应该不要跟何塞做这种中远距离的这个动作的互换往返，要拉近距离做这种阵地的打法。好，观众朋友们，双方第一回合比赛结束情节的确是跌宕起伏，非常的精彩。赛前这个老外扬言他说一个回合之内 KO 不掉吴雪松，他就弃赛投降就算他输。但是很明显，他并不打算投降，他想继续战斗，想把面子找回来。因为在第一回合，吴雪松给他吃了一个重重的一拳，没错，就是这一拳。这一拳让何塞·鲁拉斯是颜面尽失，狠狠地打了他的脸。因为赛前何塞·鲁拉斯表示说天才只是践踏的门槛儿，但很明显吴雪松这个天才的确是给他造成了不小的威胁。好，随着眼前的美女登场，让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双方第2回合的表现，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好，我们来进入第2局，看看我们在这个双方在技战术上，我估计何塞不会变化他的技战术。是的，因为本身呢，我们看虽然说何塞他是
有过这个 MMA 的这个打法，但是我们看他站架并不像 MMA 选手那样拉得那么开。对，首先要拉进去啊。对，这个何塞这个前后这个左右直拳的这个距离啊，非常的长，中近距离，而且他从来不会打这种中近距离的拳法发力，都是放得很长。哇，第二回合的吴雪松呢是越打越猛，越打越有感觉啊，只想打到何塞鲁拉斯的内围，而反观对手却畏畏缩缩，利用起了自己的超强臂展和灵活步伐呀，打起了游击战术。很显然，他对吴雪松的重拳啊已经开始忌惮了，他很害怕吴雪松啊打入到他的内围。对，又是一次，你看又是一次这种，而他是从上往下去压过吴雪松的前手，防守的前手。对。漂亮！击败球！哇，刚刚又是一个前手后手，前虚几次啊！哇，前手！我维修救啊！这我们看还可不可以？哇，观众朋友们，这个何塞鲁拉斯的忌惮是有原因的。吴雪松一旦打到内围，果然真是没他好果子吃啊！又是一个前手，现在需要打准呐！哇，这是漂亮手！这个倒地的场面跟雪松 KO 泰山罗斯坦的一模一样。好，观众朋友们，精不精彩，好不好看？这场比赛吴雪松的表现，我只能用完美2个字来形容了。虽然说开局并不是很妙啊，开局就惨遭读秒，但是后面的话是扳回了一城又一城，直到拿下比赛胜利。这就是搏击天才啊！不仅实力强劲，还有一颗非常稳的心态，有一颗大心脏。好，恭喜吴雪松！同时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好，观众朋友们，咱们下期视频再见。给我瞄准了打！他是泰国拳坛最硬的男人，扬言打中国人从不防守的佩查差。不过，当他遇到咏春拳第23代弟子魏子钦时，这一场比赛会是怎样的结局呢？我太难了。我们注意看视频当中正在出场的选手，就是号称泰国有史以来最硬的男人。他的身体硬度据说比波球、比罗唐还要硬，他就是佩查差。上战绩到目前为止85胜26负，他输过赢过，但是观众朋友们，他就是从来没有被 KO 过，也从没被击倒过。他的人生座右铭就是：只要我不躺下睡觉，没有任何一个人能把我放倒，就是这么狂。而这一次他就更狂了，因为他听说他今天的对手是一位年轻的中国小将，他便当众表示，打中国人完全不用防守，防守一下都是孙子。而眼前的这个瘦小伙便是佩查差今晚的对手，来自我们中国的咏春拳第23代传人魏子钦。这个小伙将咏春拳带到了现代搏击擂台，而且目前为止生涯战绩26胜3负。可以说魏子钦这个小伙的出现打了很多瞧不起并且质疑我们中国传统武术不能打的人的脸。好，闲话少说，我们比赛开始。泰国的佩查差刚开局就吃到2拳，但看起来的确是硬度相当不错。这个佩查差呢，他日常的训练也相当变态。别人训练都是打沙包、打沙袋或者打木桩子，而他的训练就是被别人打。没错，站那不动一动不动，让不同的人来打他。为的就是提升自己的抗击打能力，甚至还会用这个粗盐来搓洗自己的身体和皮肤。以提升自己的皮肤硬度。我甚至一度怀疑这个家伙是不是有什么这个受虐倾向。魏子钦相当灵活，连打带闪，让这个佩查差呢是看得见而摸不着。好，顶膝有命中。好，击倒了。第一回合我们看，哇，这一下击倒也打破了佩查差呢以往的一个从未被击倒过的记录。魏子钦明显想要乘胜追击，连续的补刀。哦，这连串连打11拳的。
但泰国最硬的男人果然不是浪得虚名，对方这个恢复能力和抗击打能力的确是够变态。在这么一连串的猛攻之下呢，还能站得住。哇，魏子钦的身法和步伐相当的灵活。此时此刻，他就像一个西班牙的斗牛士啊，把这个佩查柴呢当成了一头疯牛，当成了一头野牛来斗。哦，漂亮，又是一个上钩哦，顶膝。佩查柴有点上头了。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啊，他真的是完全不做防守。好，一回合比赛结束。这个佩查柴现在此时此刻应该是相当的愤怒，因为魏子钦打破了他从未被击倒过的记录。我们注意看，在第一回合，魏子钦的招式啊都打得非常的实，你看，但是他的眼神并没有产生涣散，只不过呢是被魏子钦呢拳法的冲击力给打倒了。好，现在双方的比赛来到第二个回合。很好辨认啊，橘色短裤的瘦小伙，中国咏春拳第23代传人魏子钦，而黑色裤衩便是泰国最硬的男人佩查柴。第二回合的佩查柴明显是着急了。所以魏子钦是穷追猛打，穷追不舍。哎呦，但注意看他的右眼，哇，已经开口了。这个口子会随着比赛的深入呢越开越大。这也是佩查柴职业生涯有史以来呀第一次被打出血。魏子钦还是要动起来，不要和对方呢站在一块打。如果硬碰硬的话，我觉得我们这边还是吃亏的啊。第二回合时间已经过半，在这一回合，佩查柴呢就像一头发疯的野牛啊，已经是完全不做防守了。因为他之前也说了，他说防守一下就是孙子。要小心，不要被对方爆杆拳打得太多啊！爆杆拳如果说被打太多的话，容易被打定住。魏子钦开始尝试用一些顶手、砸手来扩大对方的伤口。因为咏春拳啊，它是一个招式小、速度快、攻防兼备的这么一个拳法。说句实话啊，杀伤力的话并不是特别的顶级，但咏春拳厉害就厉害在啊，它的打击密度啊，它的出拳频率比较高。我们出5拳，对方能出1拳就好不错了。我估计现在让佩查柴的亲生母亲来看到他儿子的模样啊，估计也认不出来了。2只眼睛被打得眯成了一条缝。好，第二回合比赛结束。哇，这个家伙可真是言出必行啊！说不防守，还真就不防守。哎，注意看魏子钦，哎呦，皱着眉头，应该是在抱怨着什么？他应该是在说呀，这个家伙怎么这么抗打啊？就像是一个人形的木桩子啊，根本打不坏。在比赛的前2个回合，毋庸置疑，魏子钦已经是顺利拿下。但是接下来还有最后1个回合，比赛还没结束，还没有到最后1刻为止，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的。好，费特最后1个回合，比赛继续。魏子钦呢，他的身高比对方高了很多啊，居高临下，所以说打得很舒服。我们能够得到对手，而对方啊很难够得到我们。
这一回合佩查柴依旧是相当勇猛，依旧是横冲直撞，完全不做防守。如果说是其他选手受伤这么严重的情况下，裁判早就终止比赛了，但他是佩查柴，他的抗击打能力在整个拳击界相当出名了，所以说裁判呢也是没有叫停比赛。第3回合最后的1分半。这个伤况太严重了，但是他呢还有体能啊，还在往前冲。所以此时此刻，这个泰国选手佩查柴他唯一能赢的途径，那就是 KO 掉魏子钦，因为在分数上双方差的实在是太悬殊了。有可能魏子钦的有效打击数是对方的3倍都不止。即便看不懂拳击、不懂规则的，我相信也能看得出来。好，连续的扫踢，魏子钦开始尝试砍腿了。其实早就该砍腿了，如果砍得早一点，限制对方的移动能力，恐怕这个比赛啊早就结束了。我强烈建议让这个佩查柴啊和我们中国的著名少林武僧一龙大师打上一场，两个人对着打啊，谁也别防守，看一下谁更抗揍。我相信这个比赛啊绝对会票房极高啊！好，比赛结束。这场中国咏春拳对战泰拳的对决比赛结果，我相信没什么悬念啊。最终的话没有问题，恭喜魏子钦。但当然，这个瞧不起我们中国武术、瞧不起中国人的佩查柴啊，虽然说他很狂，但是他的抗击打能力啊，的确是令人感到敬佩。好，比赛到此结束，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有了，已经明显的不行了，只有招架之功了。张伟丽在国际擂台无可匹敌，大杀四方，平均每一场比赛都要打出上千拳。任何国家的选手只要遇到了他，非死即残，打遍了100多个国家的冠军，难寻敌手。不料却突然接到了法国女拳王的生死挑战书，法国女拳王更是在媒体发布会面前当众大放厥词：张伟丽绝对不可能是我的对手，她在我的眼里顶多就是一个2流货色。这么说吧，我已经向他下了生死挑战书，只要他敢接，我会飞到中国，立马打死他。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非常精彩的中法对局。没有错，中国女拳王张伟丽大人眼前正在出场的法国女拳王吉恩·弗朗索瓦。好，赛前这个吉恩·弗朗索瓦呢，非常的猖獗，观众朋友们啊，他扬言说呀，只要张伟丽敢接下他的挑战啊，生死挑战，他就会立马坐着飞机来到中国，亲手打死张伟丽。好，哦呦，真的是什么臭鱼烂虾都敢来挑战我们。我们张伟丽打服了100多个国家的高手，唯独把法国给落下了啊。好，那么这个吉恩·弗朗索瓦的背景故事呢，和张伟丽的确是很相似啊。她也是练习散打出身，而且被称为法国的散打女王。那么现在的话也是转战到综合格斗啊，因为现在综合格斗呢非常的火热，也是世界的主流格斗赛事啊。好，我们看，哦呦，还把脚趾盖染成了紫色啊。好，既然你这么喜欢紫色，那一会儿我们张伟丽就在你的脸上给你打出2个紫色的眼影啊，你等着就好了。这名选手的这个生涯战绩的确是很辉煌。那么在散打界的时候，据说是13年未尝一败。那么这一次转战综合格斗，也是6战6胜的一个战绩。好，那么随着5星红旗的飘扬，有请我们的中方选手闪耀登场。好，没有错，正在出场的选手正是我们的中国女拳王，观众朋友们最喜欢的张伟丽。好，的确，我们张伟丽吸引了一大批这个从来不看拳击赛的这个女粉丝们啊。那么看到张伟丽的比赛，我相信你们在屏幕面前总是跟着使劲儿啊。好，本场比赛我们张伟丽听到对方法国女拳王的这个发言之后啊，她立马就和自己的团队向对方的团队发出了邀请。而且2名选手赛前的生死挑战书、生死状已经签好了，也就是说呢，打死对手不需要负责。
好，那当然这也不是我们张伟丽第一次打这种生死的擂台赛了啊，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那么曾经和这个日本选手和美国选手都打过啊。好，比赛开始，来看一下红方选手张伟丽，蓝方选手吉恩·弗朗索瓦，来自于法国的3打冠军。双方正在进行的是一场综合格斗规则的比赛啊，也就是说可以用拳，可以用腿，好转身带摔，哦呦，漂亮！身高和臂展上来说呢，对方是有着很大的优势啊，所以说打站立上来说呢，张伟丽是要吃亏。所以说我们看张伟丽，大力的带摔。好，虽然说现在张伟丽是处于一个上位，但对方的这个地面处理呢也非常的老练。我们看他是单臂夹住了张伟丽的头，以及双腿锁住了张伟丽的左腿。那么这个目的就是为了让张伟丽不能够骑到他的身上啊。好，我们看张伟丽想霸王硬上弓。好，连续砸击，好，侧方位的控制，要小心了，双方再打的话，可能要打飞出擂台了。好，我们看裁判终于出手了，2名女选手打得这么激烈，的确是非常的少见。好，我们看换了一个位置，同样的姿势，重新开始。张伟丽的话可能是忘了刚刚是什么姿势了啊，裁判属于这个局外人，所以说看得比较清楚啊。好，双方又是地面对局，但是我们看，对方的这个什么招式，双腿夹住了张伟丽的单臂，这招很厉害啊，而且腿部的这个发力很厉害。那么相比起弗朗索瓦，她的这个老公肯定是比较遭罪。好，上位的砸击，这是一个绝对的齐称位。好，张伟丽还在打，哇，左一拳右一拳。观众朋友们，比赛第一回合已经结束，非常的精彩。张伟丽在散打界可能并不是最牛的，但是在这个综合格斗领域真的是难寻敌手。好，我们看一下双方，观众朋友们看对方吉恩·弗朗索瓦的右眼啊，被打出了一个鸽子蛋大小的血包，我的天哪！这应该是被张伟丽的肘尖啊砸出来的。好，我们看现场的急救人员上来检查。那么如果这个包再打下去的话，有可能会被张伟丽打破啊，打出血。好，我们看这个拿到上位的张伟丽真的是啊，没有任何人能够逃脱他的这个压制，太精彩了。那么对方不自量力，和我们张伟丽非要签下生死状，结果没有想到这是给自己啊挖了一个坑。好在我们张伟丽也是手下留情了啊，是比较有武德的。好，我们看这个观众朋友们百看不腻啊，打的确实很解气。张伟丽一向以来呢，我们都是以武会友啊，以德服人。一般来讲不会把对手打成重伤，除非啊你太过于嘴硬，你太过于嚣张。这是什么情况？怎么直接开始了颁奖？对方的
金弗朗索瓦选择了投降，因为他知道啊自己肯定是打不过了。好，我们张伟丽非常有大国风范啊，给对方一个拥抱啊，让我们恭喜张伟丽。观众朋友们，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日本女拳王买通现场裁判，竟然想在主场黑掉张伟丽。张伟丽一怒之下打的对手鼻血直喷，吓坏裁判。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非常精彩的中日大战。没有错啊，中国女拳王张伟丽受邀来到了日本，但是张伟丽今天万万没有想到啊，这却是一场鸿门宴啊，可以说是非常的惊险，非常的险恶。好，我们看眼前这个家伙就是今天的日本选手，哎呦，这个家伙眼神当中啊充满了杀气，他就是日本选手啊佐佐木仁子，她是日本拳坛当今最牛的女拳王，而且我们看这个家伙从上到下，哦呦还在抖肩啊，从内到外都彰显着一股嚣张，完全没有把张伟丽放在眼里。那么赛前，对方的佐佐木仁子在媒体记者采访时，更是当众大放厥词：明天你的对手就是来自于中国的张伟丽，你对此有什么特殊的准备吗？实在是太可笑了，这种货色根本没有资格来和我打比赛，我根本不认识这个娘们儿，只要她是一个中国人，明天我就会把她打进棺材里。好，观众朋友们，那这个佐佐木仁子他表示说呀，不认识张伟丽，还表示说今天要把张伟丽打进棺材里。可以说啊，见过很多嚣张的日本选手，他是我见过最嚣张的一个。好，比赛开始了，看双方这个表现。红色短袖，蓝色拳套，就是中方选手张伟丽，我们的女拳王，好漂亮，旋风踢。比赛开始，双方进行腿法上的一个互拼。那么红方选手黑色上衣就是日本选手啊佐佐木仁子。好，双方的换拳。我们看比赛开始，对方的佐佐木仁子压得非常的凶。因为今天是日本主场啊，所以说他想把这个气势打出来。好，我们看张伟丽的话是边退边打，而且用腿法是把控距离，哦，漂亮，这拳速很快啊。哦，又一次打晃了。张伟丽用了短短不到1分钟的时间，把这个气势打了回来。这场比赛我们看啊，双方戴的是大拳套，打的是这个踢拳赛。那么赛前实际上日本邀请张伟丽的时候啊，是约定好了是打综合格斗，也就是可以打拳、可以打腿、可以打地面摔跤的那一个。但是没有想到，到了日本之后，日本官方却临时变卦啊，安排成了这个踢拳赛。那么这对于张伟丽来讲呢，的确是非常的突然，而且非常的不公平。而且因为我们现在主要训练的就是综合格斗啊。好，连续侧踹啊，这是散打里的一个招式啊。张伟丽的话本身是练习过散打。最后半分钟的时间，好漂亮，打晃了，哦呦，漂亮，哦，一拳打翻啊，像打倒一个大乌龟一样啊，对方直接翻在了地上。我都说日本人是龟孙儿啊，其实对方打翻之后像个王八一样也很正常啊。好，观众朋友们，比赛第一回合已经结束，非常的精彩。张伟丽在对方的压制之下，打出了一个非常精彩的反击。好，这场比赛非常生气的是啊，原本是一场综合格斗比赛，却被日本官方改成了踢拳赛。那么对于张伟丽来讲，的确是在备战上啊，非常的不公平。好，比赛开始了，这是第2回合。我们看张伟丽还是边走边打，那么这个游走战术非常的不错。哦呦，我们仔细看，观众朋友们，对方的这个狗鼻子啊，被张伟丽打出了血。对方的龟孙儿，看来张伟丽的拳啊还是非常的重啊。我们看张伟丽现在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对方啊一直在拿防守去往前去顶啊。张伟丽的反击全打到了对方的这个防守上。这个时候尽量是要击腹会好一些，也就是打对方的这个肚子啊。我们看对方的这个打法是一个纯泰拳的泰式打法。関根さん、佐々木の時間がやってきたようですね。ウェリ選手ね、全力で振るから、ちょっとスタミナが。右で押した。話を見ながら佐々木。これ横蹴りも自分の。张伟丽要小心了，对方的打法和对方的这个性格差不多啊，都很野蛮。
好，最后半分钟的时间。哎呦，张伟丽怎么能没有动作了呢？这个时候好像是体能上出了点问题啊。那么赛前张伟丽是因为2天2夜的减重啊，是出现了体能的问题。这和平日里我们看到张伟丽完全是不一样的啊。好，观众朋友们，比赛第2回合已经结束。那么在第2回合，张伟丽在后半程啊。出现了一点小的问题，但是问题不是很大啊。体能上是有点不太充沛。好，我看一下双方第3回合的表现，也是今天的最后一回合，好漂亮！双方的换拳。我们看对方虽然说打得比较凶啊，但是在这个精准度上还是张伟丽要更高一些。而且前2回合目前来看，我们目测是张伟丽是有优势。好，连续侧踹，3级侧踹，这个腿法的确很厉害啊。反观对方日本选手的话是专精拳法，我们看他几乎是没有这个腿部的动作。そうですね。相手の心理からすると蹴っても前に出てくると、そうなると嫌がりますよね。スタミナも奪われるんですよね。だんだん捉えて。双方的换拳，张伟丽还是不吃亏。对方的鼻血还在流啊，因为张伟丽本身也很愤怒，对方不仅赛前是羞辱我们，还说这个临时把比赛改成了这个自由搏击，这个规则和踢拳都差不多啊。总之呢是没有地面和摔跤的，这就使张伟丽的这个砸肘啊，还有顶膝都没有办法去发挥。好，刚刚张伟现在的状态的确是有点心疼，不知道屏幕前的您是什么感觉？那这个体能的确是出现了问题，有点断档的感觉。这场比赛是日本的主场，所以说张伟丽如果是不 KO 对方的话，那么大概率会被这个现场的裁判给判负啊。好，没有错，观众朋友们，比赛终于结束。好，对方的日本选手被打得鼻血直喷。这场比赛虽然说张伟丽在比赛的过程当中呢出现了体能断档的一个问题，但是前2回合分数上来讲，张伟丽绝对是遥遥领先啊！用我们最近非常流行的一句话，那真的是遥遥领先。但是今天又考虑到是日本的主场，这个3个裁判打分裁判都是日本人，而且我们看张伟丽现在状态的确并不是很好啊。希望张伟丽以后不要再来日本参加比赛了，的确是很不公平，充满了很多的黑幕。原本的综合格斗改成了这个自由搏击，改成了踢拳啊，对张伟丽来讲的确是太不公平了。好，观众朋友们，这可以说是惊天的大黑幕了。现场的3位裁判一致判定给到了这个佐佐木人子。那前2回合我们肉眼可见张伟丽是有优势的，尤其是第1回合我们甚至还有一次击倒。那么这个现场裁判没有办法啊，都是小日本子，但是没关系啊，这场比赛我们张伟丽已经把对方打到鼻血直喷了。那么原本的综合格斗规则改成了这个自由搏击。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张伟丽的表现依旧这么出色，那的确啊，我们张伟丽今天已经是最大的赢家了。好，那不管怎么说，希望张伟丽以后不要再来日本参赛了。的确，这个黑幕啊太大了。好，观众朋友们，心疼张伟丽的，请把这个弹幕啊评论打在公屏上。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